我去买菜，你在家记得把衣服洗了。嗯，行。干好。去帮我把衣服洗一下。我去。我去。哎，应该放多少洗衣粉呢？爸，一次要加多少洗衣粉4桶。好嘞。发牌啊，你说啥？妖姬。还买中一只吗？你给我滚！你当然老会做没？这不是我弄的。不是你是哪一个？全都怪我，不该沉默是沉默，该勇敢是